从美国飞往中国的飞机为啥不直接从太平洋上空飞过，而是绕个大弯从北极的白令海峡飞过来呢？不是说2点之间直线最短吗？那从太平洋上空飞过来，应该是既省时间又省油才对啊！难道航空公司的人都是傻子吗？当然不是了，其实傻子是我们。这样飞行正是他们精打细算的结果。首先2点之间直线最短是没错的，但是那只是相对于平面来说的，而地球是一个球体，所以从美国横跨太平洋到中国的路线，只是在地图上看是直线而已，实际上却是一条弧线。所以经过几何计算就会知道，绕白令海峡飞行才是最近最省油的。而且绕白令海峡飞行不只是在距离上省油，还能在气流上省油，因为在北纬35度到65度之间有一条高空急流带，而且流向正是从美国到中国，所以飞机从这条航线过去还能搭上气流的顺风车。另外更重要的是，从太平洋飞越过去虽然不会碰上海怪，但是太平洋上空的气候复杂多变，飓风和暴风雨还是常有的。飞机最怕碰到这种天气，很容易出事。万一真遇上连个迫降的机场都没有，一旦出事可就是连人带机一锅端了，那航空公司不就赔大了？